Hello，大家好，我是小米，为大家带来新一期的开拓者正义之路的流程实况攻略了。我们来继续我们的旅程啊。上一期我们是做了我们的队友沃尔吉夫和这个莱恩的个人任务啊，并且已经开始了我们的科米利亚的个人的恋爱线啊。然后上一期呢，小米有一个地方说的不对啊，在这里先跟大家纠正一下，就是关于沃尔吉夫点的这样的一个专长，在我们的这个角色的职业里。之前曾经点过一个这个，哎，不是给沃尔吉夫点的吗？是给谁点的来着？哦，是啊，是给沃尔吉夫点的啊，在八级的时候给沃尔吉夫点了一个精通双武器战斗啊。当时小米对于这个专长的理解不对啊，精通双武器战斗呢是让我们的副手武器可以进行第二次攻击啊。我们的副手武器如果没有专长的话，是永远不吃这个 BAB 的这个多一打的这种加值的啊。比如说我们的主手的武器是随着我们的 BAB 的这个增加，它会每隔几级它就多一打，但是呢如果你是副手的话，你是像是这种双持的职业，你的副手如果没有专长的支撑的话，你永远不会多这一打。精通双武器战斗呢，可以让我们的副武器从一打变成两打，后边还有一个高等精通双武器战斗啊，可以让两打多变成三打。好像啊，好像没有神话的，最高好像就是三打啊。这里我之前说的不对啊，在这里稍微的纠正一下。好的，这一期上来呢，我们主要的目标呢是想去做我们的这个雷子哥啊，雷吉尔的这个个人线的任务啊。雷吉尔这个角色是一个非常在游戏当中非常有这个个人特色和色彩的一个人物啊，他的个人性格非常的强，他是一个极端的守序人啊，并且是一个守邪人啊，所以为了守序，他能干出很多甚至比较邪恶的事情啊，也不惜一切代价啊。这个性格是比较特殊的，但是实际上呢。也不是没有可取之处啊。这里呢，小米已经初始的给他稍微配了一点装备啊，但这些装备其实都很一般啊。主要就是他这把高尚裁决比较厉害，但是这把高尚裁决好像已经削了啊，就是之前有 bug。这把高尚裁决呢，描述的是他每轮第一次命中一个混乱阵营的生物时，会额外造成 1D6 的神圣伤害啊。以前好像是每一打都会造成啊，现在好像给修复了啊，也就是说他的这个伤害没有原来的高了，但是它仍然是这个雷吉尔最好的武器之一啊，它是，这个我们现阶段最好的武器啊，而且它有一个公正的一个词条，公正呢，它使武器变为守序阵营，能够穿透对应类型的伤害减免啊，但是，其实用处也不大吧，主要是后续的这一部分啊，对混乱的生物额外造成 2D6 的伤害。也就是说呢，我们雷吉尔主打的就是看不起混乱人啊，打混乱人的时候伤害非常的高啊，而且呢，你不要看他这个侏儒钩锤啊，好像是一个单手武器，你看到是吧？实际上它是个双持啊，虽然它这个看起来是一个，它跟我们的这个小贼拿两把武器的效果，一手一个是一样的啊，它其实是一个双持的武器啊，哎，这就是我们雷吉尔的一个初始的样子啊。我们初始的雷吉尔上来其实就6级，我从来没有给他加过点儿啊。那一上来呢，我们先给雷吉尔进行加点儿啊。雷吉尔的本职职业呢是有6级的地狱骑士护从，还有1级的这个地狱骑士。还有一级的地狱骑士，我们上来呢，不要按着雷子哥自己的这个东西来点啊，因为比较拉胯啊，比较拉胯。我们虽然雷子哥上场的这个次数可能不会很多啊，但是我们还是尽可能的往这个比较强力的方向去 build 啊，所以我这里给大家推荐一套啊，其实也是我抄大神的，我抄的是这个 AA 的这个 build 啊，是一个。其实是跟席拉的这个套 build 的思路是很像的啊，也有几点的兼职，主要就是为了提高我们敏双持这种人物的一个在战场上的生存能力啊。因为我们这个沃尔吉夫，他本来他打的近战的属性啊，他的这个触及范围很短，他敌人很近啊，如果他自身的这个防御能力太差呢，他会生存能力很差，所以出于这种原因呢，我们要给他提高生存能力，也就是借鉴席拉最开始的一个加点儿，第七级啊，也就是第七级。我们之后都不会点这个地狱骑士啊，第七级我们点这个鳞甲之拳，
哎，要我们的这个凌驾之权，这个鹤行权啊等等的一系列的能力啊。沃尔吉夫的这个加点呢，首先先把他的这个灵巧加3点啊，3点灵巧是为了让这个防御式攻击啊能够少吃这个减益啊。我们先把这个3点灵巧点满之后呢，他的生活技能，我个人啊，因为他的其他擅长的这些东西，我们队里都有人在干啊。察觉人越多越好嘛。个人的推荐呢是点察觉和这个使用魔法装置之后，他也可以自己给自己撕卷啊，因为他之后会有施法能力。哎，我们之后先点武僧。武僧的话呢，第一个专长7级，大家其实都是一起出包抄的时间啊，起码包抄没错的。然后鳞甲之拳的额外专长，我们要这个鹤形拳啊，哎，防御式攻击只承受减2的减值啊，而且还会获得一个闪避的加值啊，这个 AC 的提高比较大啊。啊，这就是我们的这个雷吉尔的7级，啊，这跟席拉的点法其实是一模一样的。雷吉尔的8级也是跟席拉的刚开始的点法一样。我们点一个兽族巫师啊，当时席拉点的是无变体巫师是吧？哎，我们现在已经可以常驻，不能叫常驻啊，可以，这个行动自如了啊，可以有行动自如的这个法术了，已经可以点这个兽族巫师了啊。然后呢，雷吉尔，别看他们给我们推荐的啊，他虽然是魅力算是相对来说比突出一点点，但是他并不是主魅力的啊。雷吉尔的主要的 build 的思路呢，它是一个敏双持啊，它主打的是一个敏捷啊，虽然敏捷这里并没有给我们推荐啊。它的后续的加点呢，基本上是全加敏捷的啊。我们加一下敏捷，然后呢，这个技能我们就像刚才说的，我们点2点察觉，1点使用魔法装置啊，然后往下。然后魔宠这里呢，你也可以考虑去点这个蜥蜴魔宠啊，去拿这个天房，继续让我们的雷吉尔在前排有更强的生存能力啊。也可以考虑去点一个野兔魔宠啊，野兔魔宠可以给我们提供仙宫的加值啊。我这里就选野兔魔宠了，它只要稍微肉一点就可以，也不用特别的肉。然后选一个冻皮啊，之后我记得好像还有一个双护的戒指啊，可以考虑给雷吉尔戴啊。然后诅咒这里呢，推荐大家选跛足啊，因为后边我们要给雷吉尔转职。这个血怒者啊，这个源怒者，血怒者里的源怒者，然后来，走这个狂暴路线。我们有一个免疫疲劳，其实是很不错的啊，免疫疲劳，免疫力竭啊。然后初始只要我们被上上行动自如，就不会受这个减速的影响了啊。哎，然后我们就上一个，来一个这个，跛足。然后法术这里呢，推荐大家必选的一个是法术护甲，因为我们后边要点大法术护甲，先点一个法术护甲，再点一个缩小术啊。雷吉尔呢本身的体型啊就是一个小体型了，再缩小就是一个微型的体型哈，体型就非常的小了。其实再缩小呢，雷吉尔的这个触及的范围，就是攻击的触及范围应该会再减五啊，它本身就只有五，再减五其实就是零了，但是最低就是五啊，它已经不能再减了。所以呢，雷吉尔初期的时候不建议优先。先去点这个突刺啊，要等他能够把这个负的这5点给还上之后，你再点突刺，否则这个突刺没有收益啊，这个突刺就都用来还这个负的5点的这个债了啊。所以这两个法术啊，是雷吉尔必点的法术啊，也是让他以后变成一个自 buff 人啊，这些能给自己上的 buff 都让他自己来料理啊。然后这是2级兼职，这2级兼职之后呢，我们就点我们的主职业。我们之后的主职业就是我们的这个血怒者里的源怒者啊，也是这个版本下非常强力的一个职业啊。这个源怒者，源怒者呢，我们现在刚好呢，现在是9级，也就是说我们还有12级的等级啊。源怒者在他第12级的时候啊，第11级的时候。哎，你可以看到，它会获得一个强化血成狂暴的能力啊！哎，我们刚好就可以拿到这个强化血成狂暴啊，就非常的好了啊！这就是为什么去点这个，而且这个血怒者还会给我们精通直觉闪避，精通直闪，不会陷入措手不及啊。然后这个游荡者的偷袭的能力就无效了啊。然后等等的一系列能力，主要我们就是要他的这个狂暴以及他后边的这个狂暴特技啊。哎，这是我们最主要想要的。我们先去继续点啊，血源怒者啊，然后生活技能就这么正常的加，也就不多说了啊。这今天的游戏我怎么觉得这么卡？然后我们9级的这个专长。我个人建议呢，先选这个精通双武器战斗啊，跟这个沃尔吉夫一样，让我们的副手也再多一打啊。精通双武器战斗，先点上。然后这边这个
原怒者或者叫血怒者啊，他还有一个血脉之力啊，他燃烧的是自己的血脉能力啊。血脉能力里边呢有好几个都比较强啊，我这里推荐大家点天界啊。为什么呢？因为我们的沃尔吉夫的输出能力啊，其实是比较疲软的啊，虽然他有这个高尚裁决啊，稍微能补一下，而天界这个呢，能够拿到这个天使之击，天使之击呢是让我们的武器变为善良这武器，这都无所谓啊。而且以近战攻击对邪恶异界生物，我们主打的就是恶魔，邪恶异界生物可额外造成 1D6 点的伤害，并且这个伤害是可以叠加的啊，这是一个很不错的一个附加伤害的一个方式啊。所以我们优先，我个人推荐点这个天界血脉。然后这是第九集啊，十集，从十集开始呢，我们就一直是这个血怒者啊，这个雷吉尔的这个职业加点的成分比较复杂啊，啥职业都有啊。我们继续点啊，哎呦，怎么这么卡呀？我这一会儿要重启一下游戏啊，我觉得好卡，加点都这么卡，不知道游戏里边一会儿卡不卡啊？然后继续啊，11级也是点我们的这个原怒者，还是这两个专长。然后呢，我们的这个专长这里呢，我们选择精通重击的侏儒钩锤啊，在哪儿？精通重击，哎，在这儿啊，精通重击。精通重击是这个让我们的威胁范围加倍啊，然后这个神话的精通重击是让我们的伤害获得加成啊。之前我可能说顺嘴了啊，说的都不对啊，这里进行纠正啊。哎，精通重击，我们先点这个侏儒钩锤啊。这个雷吉尔基本上不会用别的武器啊，就是用这个侏儒钩锤。好的，11级加完了，其实我们距离12级已经非常的近了啊，完成这个任务就能进12级。然后呢，这个神话能力啊，神话一无脑点这个无限狂暴，否则我们的狂暴还有每天还有轮数限制啊，太难受了啊，我们就直接无限狂暴之后就可以一直嗷嗷砍人了啊。哎，无限狂暴第一个，第二个呢，我们可以点这个武器娴熟神话。我们的雷吉尔初始是带了武器娴熟的，武器娴熟的意思是可以用敏捷上这个命中啊，敏上 AP。而我们的点了武器娴熟神话之后呢，敏捷还可以上伤害了，就不吃力量条整治了，力量条整治就没有用了。我们之后就都要敏捷啊，所以点这个武器娴熟神话。然后呢，第三个这个可以点一个屹立不倒啊，毕竟他是在前排啊，所以可能还是有这个被打到的时候，还是点一个屹立不倒是完全没有问题的。第三个点个屹立不倒，第四个这里已经可以开，因为我们现在已经神话四了啊，而且我们也给这个这个雷吉尔拿了这个法师护甲的这个法术啊，所以我们这里可以考虑点一个大法师护甲，让他脱甲了。雷吉尔现在就可以脱甲了，其实啊，哎，这个大法师护甲是什么意思呢？它可以当我们给自己释放法师护甲的时候，可以提供等同于你的神话阶层的额外加值。也就是说，原本法师护甲加四 AC 啊，我们现在神话四就变成加八 AC 了啊，而且这个加八 AC 呢是不会影响我们的敏捷对于 AC 的影响的啊。我们可以看到每一个人物的这个 AC 里边，其中是有一个啊是有一个敏捷加值的，我们看到。这个杰洛特的敏捷加值是四，而由于这个雷吉尔之前一直穿着这个全身的重甲，重甲呢这个敏捷的最大加值只加一，而我们的雷吉尔主加的是一个敏捷啊，所以它这个是加四，也就是说我们本身是亏了3点 AC 的，而我们的这个金金甲它一共提供11点 AC，我们刚才已经说了，大法师护甲是八。八加上亏了的这三点已经是11了，所以现在这个甲穿与不穿，只要我们开大法师护甲就是没有区别的。所以现在开始，我们雷吉尔已经可以脱甲进行战斗了，而且脱甲呢，我们的行动速度也会更快啊。这个对于我们的这个敏捷型的这个人物还是挺有帮助的啊。并且呢，我们还要去给雷吉尔稍微的再买一些东西啊，买一些装备什么的。比如说，我们现在呢可以来到我们的这个织密者这里啊，买一个秩序长袍。秩序长袍之前之所以没买呢，是因为一个是我们希拉穿的是青丝袍加 AC 的，然后我们的这蓝后来就很少上场了，所以没有人用这个秩序长袍。现在可以买了用一用啊，毕竟我们现在钱还可以啊，可以先把它买掉啊。在对抗混乱的敌人的时候呢，攻击减定又加二 AB 啊。哎，这个可以给我们的雷吉尔用啊。然后呢，我们之后啊，
这个马上要去的这个雷吉尔的任务那里啊，可以拿到一个非常强力的一个戒指啊。这个戒指呢是会有一个负面啊，就是让我们会受到很多的这个额外的火焰伤害啊。如果你想用那个戒指呢，可以考虑回来买这个厚毛皮斗篷啊。这个毛皮斗篷可以让我们免疫火焰啊，那个戒指就没有负面了啊。这时候到时候我们看到那个戒指再说啊，这是其中一个啊。另外呢，我们再去牧师这里，我记得是牧师吧。看看是不是还有第二个双护啊？如果有第二个双护呢，我们也给雷吉尔买掉啊，这样这个雷吉尔生存能力就比较强了。但是实际上，我们后边带他的次数可能并不会很多啊。但是毕竟是队友嘛，对吧？我们善待队友没有问题的。我们去给他稍微买点装备啊。钱我们有了 DLC 之后还可以再挣啊。哎，我记得还有一个双护啊，现在这个双护就很便宜了，9300啊。有冻皮的时候呢，这个戒指也额外的再加二天生防御啊，这个天防 AC，啊，我们的雷吉尔的 AC 就上来了。我们现在雷吉尔没有放这个大法师护甲的裸体 AC 是24啊，然后我们上这个双护26，然后再加上大法师护甲28，已经34点了。虽然不能跟希拉相比啊，但是已经比我们一般的这个前排已经高了啊，就了有了一定的生存能力。并且呢，雷吉尔现在呢还可以带上我们之前一直用不了的这个瞬血护符啊，获得5点的快速生命回复，还是挺不错的啊。其他的就没什么了，我们把这个恶魔之影腰带给它带上了，但是，就是天头吧，算是个天头啊。好，那我们加完点之后呢，我们也给这个法术书进行一下调整，然后我们去，他这里是这种法术呀，不用调，那就行了。那我们就直接去这个后花园休息啊，休息完回来，我们就去，完成这个雷吉尔的个人线任务。我们之前在卷泽城里建造了这个竹马厩啊，让我们的这个卷泽城现在可以生产这个骑兵单位了。但是我们还有一个单位建筑还没有造，就是这个主施法者集会所。之后我们就可以造这个法系单位了。我们看一下香梨加城，这里吧，这儿估计之后还会放一个啊。我看看是放在这儿好，还是放在哪儿？放在这儿。那这个主施法者单位要不就放在这儿？是一个这个香林加城，或者主施法单位，我看看这个加的是什么？主军营，主拔上铁匠铺，铁匠铺加的是攻击检定，这个加的是 AC。之后我们还会造一个这个训练场，加伤害的，加伤害的还是比较重要的。那我们直接放在这里，之后这里放一个训练场就好了。看有钱吗？有钱我们直接换。哎，有钱啊！哎，那我们直接就放下去了，这里就好了。好，来到大地图，我们现在直接就前往这个地狱骑士哨站啊，来进行雷吉尔的个人线任务啊。雷吉尔的个人线任务其实说法还挺多的啊。这边有人来围我啊，我们先把这个恶魔军队稍微处理一下。雷吉尔的个人任务说法挺多的，而且之前因为小米不知道啊，有一个选项其实选的已经不对了，就是我们之前在第二章的时候，在那个地狱法规的那个任务啊，就是我们去营救地狱骑士的那个任务里，不是亚克啊，还记得有一个给我们来通风报信的这个小伙子叫亚克啊，是地狱骑士的人，他通风报信的时候呢，好像是把自己的盔甲丢了吧，我记得好像是啊。然后之后受到了这个惩罚啊，受到了很严厉的惩罚。当时呢，我们其实是可以选择把这个亚克保一下的啊。如果当时保了亚克，我们在接下来马上的这个任务里再保一次亚克，亚克到最后是可以接替雷吉尔来成为我们的这个地狱骑士的长官的啊。但是当时我没有选这个选项啊，导致我现在，即便我一会儿选了这个亚克，也没有办法最终当上这个地狱骑士的指挥官。这会有一个什么样的影响呢？还是有影响的。这个影响具体是什么？一会儿我们进到这个任务里啊，再跟大家细说啊。我们把这两个恶魔部队给它打掉啊，把这两个放跑就可以了。然后回到我们的这边，继续我们的旅程。随机敌人啊，不打啊。直接进去啊，进到这个哨站里边啊。如果你疲劳了，或者是有什么负面效应，你要在外面扎营啊，因为这个地图里边的空间很狭小，没有办法在地图里边扎营啊。好，进到地图当中啊，我们先看一下我们的队伍的阵型。霞米，你要干嘛呀？你在我这儿？
你又要干嘛啊？我们先上一下 buff 啊，先把这个分钟级的 buff 也上一下，我们直接就过桥了。这里没有地方可以扎营啊，所以要扎营你要出去扎，然后走到这个桥头呢就会触发剧情。我们的这个雷子哥啊，就踏着六亲不认的步伐走出来。这雷子哥是上过缩小术的啊。哎，他说前面就是地狱骑士哨站的所在，我们必须尽快，同时保持绝对的警戒。我们可以问问他，这个哨站他知道些什么？他说眼下有三个分部驻扎在这里，共享这片区域啊，同时也是当地的永久驻防。他们在这里囤积了大量的食物和饮水啊，然后他们还要对空袭进行了这个准备啊。那究竟发生了什么事儿呢？他们最后被目击的地点正是如此，我们要仔细搜查，好吧？我们准备好了，准备出发。然后不要让这个雷子哥站最前面啊，我们调整一下队形啊，前面就有一场战斗，虽然不特难吧。我们的老朋友了，欧尼摩，好打掉啊。然后前面还有几个欧尼摩，但是现在前面这里先不着急去啊，我们先把它打掉呢，再回头走到这个河的下面啊，这边有一个隐藏物品，别忘了给它拿到啊，是很厉害的隐藏物品啊，在这个位置。如果不打掉的话，我们走到这儿会触发战斗，还挺烦的啊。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物品啊，虾米，你压了我的鼠标线哎。这物品叫做伟大睿智的猫头鹰啊，这个猫头鹰看着就不一般啊，这是我们工作室的 logo 啊，伟大而睿智啊。我不知道这个工作室怎么想的，自己这么说自己啊。它是一个一次性的消耗品，然后呢，它可以为我的使用者提供所有技能减定，永久加一加值，使用后消失啊。所以这个东西基本上都是主角限定的，都是给主角用的。我们这里直接给主角装上，就给他用掉就可以了。之后我们的所有的技能检定就都加了一点啊，还是挺不错的啊。然后我们继续往前，上个加速数吧。我怎么觉得走的这么慢？不打那种特别大的本儿吧。这些法术位其实都不怎么值钱啊。这边又有三个欧尼摩，我们选择这个坚守原地，把让希拉顶在前面啊。然后让希拉吃到仇恨之后啊，然后我们再取消坚守原地啊，再让大家上去。哎，这雷吉尔还是被打了。我们现在看一下雷吉尔，我们是上了这个法师护甲的。然后雷吉尔呢，我没给他调啊，防御是攻击，我们可以给他打开啊。然后常开的就是我们的这个鹤形犬、野兔魔宠啊和这个血城狂暴啊。然后我们可以雷吉尔也有一个能力啊，但是他不是这个辟邪斩啊，他是辟乱斩啊。辟乱打的是什么？打的是混乱啊，打的是混乱阵营。他的能力基本上是跟辟邪斩是差不多的啊，只不过是一个是打邪恶啊，一个打的是混乱啊，他这个是辟乱斩。然后雷吉尔呢，还有一个神爪骑士团的技能啊，可以给我们一个光环啊，半径30英尺内的所有盟友提供针对混乱敌人的士气价值，只不过可惜是士气价值啊。基本上都会被其他别的东西给覆盖掉，然后我们也可以把这个雷吉尔的法术啊给他拖出来，因为雷吉尔没几个法术，就这样了。然后雷吉尔可以看到现在他的 AC 啊，现在 AC 就已经非常的高了啊。哎，因为我们也给他上了各种 buff 嘛，他的冻皮、束缚啊、加速术、什么防护的戒指啊、这个敏捷的加值等等啊，这个加值就已经非常的可观了。我们希拉现在是多少？希拉现在是59啊，我们雷吉尔43啊，这已经是一个很不错的水平了。虽然刚才还是被打中了啊，但是维持一个前排的生存能力已经很强了。我们之后看看能不能给雷吉尔学一个静影术啊，他的这个生存能力就更有保障。好。这场战斗打完，然后固定会出来一个 NPC 啊，这里就要跟大家开始说关于雷吉尔的这条任务线的判定啊。雷吉尔的结局呢，分为以下几种啊，分为满意、怀疑和你不能叫背叛吧，或者叫反叛三种啊。满意、怀疑和反叛啊，分别对应如下的一些关键的变量。那怎么样才能满意呢？是需要我们在这个对这个 flag 计数的时候。最终这个 flag 如果小于二，就是满意的结局；如果等于二，就是怀疑的结局；如果大于二，就是反叛的结局啊。什么意思呢？雷吉尔一直对我们这个指挥官啊，获得了这种超凡的神话能力，表现出了极大的怀疑和不信任，因为他不相信我们能指挥好圣战啊，一直在测试我们的能力，包括这一次的战斗，这一次的这个任务啊，也是对我们能力的一次测试。
他一直对我们有所怀疑的。然后呢，如果我们能够拿到他的好评价，他最终这个就是这个 flag 技术小于二的话，他最终是会辞去掉他的地狱骑士的这个相关的职务，真正的加入我们的主角团，这个就是所谓的满意结局。那如果等于二呢，就是怀疑结局，就是他虽然也辞去了自己的职务加入了我们，但是他心里是怀疑我们到底能不能做好，他是带着一个想监督我们看我们最终能不能干好的这样的一个态度来的。无论是满意还是怀疑，我个人觉得都算是一个比较好的结局啊。但如果你的 flag 技术大于二了啊，他就会率领他的骑士团，真的是骑士团，率领他的地狱骑士团反叛我们啊。我们就不得不学习整个地狱骑士团，因为我们要跟他们开战啊。这个就是难点所在。而这个 flag 技术呢，受以下的一些这个条件的影响啊，一些还没有发生的我们就先不提了啊。我们就先说已经发生的啊，已经发生的就是比如说受我们的神话道图影响啊，雷吉尔看不上所有的混乱道图啊，我们作为这个混善人临时道图就在这里边，我们的 flag 技术已经加了一了啊，灵石鬼术恶魔金龙啊都会这个被看不上啊，它就已经天然自带一个 flag。 然后呢再往后看啊，往后看呢，如果后边的这个亚克能够代理这个雷吉尔成为骑士团的这个大使的话，是可以减一点的 flag 的。但是由于我刚才已经说了，亚克的第一次的选项，也就是在第一次雷吉尔的个人任务里，我没有帮他，导致已经不能了。一定要帮助亚克两次，这个才能够解锁亚克能当官这件事儿。现在我已经不能了，所以这个减一我已经没有了，而我现在已经加一了。还有一点呢是什么呢？就是关系到我们现在在做的这个任务，就是这个Regio QR 这个 Displace 和 Place 的这样的一个技术。这个技术呢就是在这场考验里啊，就是我们这次是雷吉尔对我们的一次测试，这次测试里呢看雷吉尔对我们的满不满意啊，如果他能对我们满意，就是获得 Place 的这样的一个评价的话，我们之后就可以这个不加 flag 技术，就是零分。那假如说是 displeased 啊，是不满意啊，我们这里就会加这个 flag 技术的得分啊，也就是说会让我们的这个最终的结局就变成一个怀疑结局啊。我个人觉得吧，怀疑结局还是可以接受的啊，就是你如果实在是这场任务打得不好啊，没有得到这个 police 的评价，你只要不是临时盗图，或者你即便是临时盗图啊，你最终你也亚克那里你也没有好好弄啊，你也没弄好啊，你最后有一个怀疑结局吧，我个人觉得还可以。但是我们是这个攻略型视频，我比较追求这个剧情上的无瑕疵啊，尽可能让这个所有队友都获得好结局啊。所以这里呢我就要完成这个让雷吉尔完全满意的一个评价。那要想让雷吉尔完全满意呢，这个战斗是非常的苛刻的，要满足以下几个条件。一个就是啊，就是我们现在遇到的这个幸存者啊，这个旅行人不能放过他，放过他就不能这个让他满意的啊，这个就是让他不要让他不满意啊，不满意会加一 flag。而这个不满意的这三个条件缺一不可啊，你只要这个一个没有做到，你就会让他不满意啊，就会加一点的这个 flag 积分。只有都完成了都做到了才可以这个不加啊。所以呢就是这里一定不能放过他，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就是一会儿跟这个魅魔聊天的时候千万不能答应跟他合作啊，这是第二点。最后一点就是最后在里边城堡里的战斗的时候啊，最后的最后有一个恶魔渔夫啊，不能选择放过他啊，不能选择放过他。因为虽然雷吉尔最后会把这个渔夫杀死啊，但是我们也不能选择放过他。那也意味着什么？也意味着我们这一关里拿不到一个非常强力的装备啊，就是我们刚才买东西的时候跟大家说的那个殉道者之证啊。这个殉道者之证这个戒指很强力啊，它强力就强力在它可以免疫心智效应啊，在我们现在这个阶段还是很有用的。但是拿不到就拿不到了啊，我就这里跟大家说一下，如果你不介意走一个怀疑结局的话，你也可以去拿。我这里呢比较介意，我就不拿了啊。我觉得虽然有影响，但是影响不是特别的大，剧情和装备有的时候没有办法，只能取舍。好，我们这里继续啊，这个小伙子巴拉巴拉巴拉我们就不看了，我们就直接察觉检定出来啊，他这个说谎了，不能放过他，一定要过这个察觉，不过这个察觉是不行的。然后我们就直接往里冲就可以了。他一进来就会跑啊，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是不是 bug？我打了好几次了啊，一上来他也不反击啊，一上来就往里跑或者往外跑，反正就是
突出一个字儿啊，就是跑。哎，又少了一头恶魔，非常好，我们就舔雷吉尔啊，主张一个舔雷吉尔，要让他满意啊。或许所有被逮捕的邪教徒都被附身了，而他们在认为时机成熟时袭击了骑士团骑士。啊，我们就选一个这个选项吧，合理的假设。那么现在我们来看看发生了什么。我必须对您的精明表示赞赏啊！你就可以看这个雷吉尔一顿上对我们的对话的评价，只要他一直是夸我们的，就是满意了啊！啊，我们可能会深陷危机，不啦不啦不啦啊！好，我们这里第一个条件已经达成了，我们这里稍微的存一个档，然后可以在这里呢稍微的捡捡垃圾，然后马上要进行第二个的这个评价啊。第二个这个评价呢，稍微有一点难啊，而且它稍微有一点复杂啊。我们雷吉尔呢，首先他会自己一个人冲上去啊，你看到他一个人就上去了啊。哎，这边是有一个魅魔在这里啊。哎，你听这个声音啊，一个尖笑声，有些邪恶。骑士指挥官终于啊见上面了，别那么不闷闷不乐啊。这个魅魔叫做基兰达啊，这叫妲己的妲吧，基兰达啊。长途跋涉之后应该好好休息啊。啊，基兰达他认识艾露莎雷，认识，哎呦，亲爱的艾露莎雷，你结交了一群有意思的朋友啊，当心啊，我的旧识它非常的危险啊，这里好可怕，我们拿上吃的去别的地方吧啊，又是一个陷阱，真是头傲慢又长舌的恶魔，住得很自在，哦，穿着黑甲的榆木脑袋啊，强如您地狱骑士不会怕小小的诱惑吧？这雷吉尔还挺不金鸡的，就上去了啊。所以这里呢，我们不能选择直接开打。如果直接开打，雷吉尔就陷入了这个包围圈啊。我们只要记得最后不要答应跟这个基兰达合作就可以了。这个中间我们要选择跟雷吉尔一起坐过去啊。我们这个跟他聊一聊啊，巴拉巴拉巴拉。我们就接受邀请一起过来啊。否则一个人雷吉尔一个人在这儿这个地方，因为我们要让雷吉尔满意啊，所以这里是一定要跟这个基兰达开战的。如果让雷吉尔一个人在这，他这边是一个埋伏的包围圈啊，他就被埋伏在这里了啊。如果你答应跟基兰达合作呢，你就少打这样一场战斗，然后进到这个里边的城堡里，基兰达会在里边跟我们再次开战啊，就是在里边打和在外面打的一个区别。然后他还会变成各种各样的模样啊，很有意思啊。这场闹剧到此为止了，恶魔啊。然后您难道不会厌倦自己吗？每个灵魂都会有一个让他血脉喷张的事物啊，巴拉巴拉巴拉啊。你早就知道我会来，你是怎么做到的？我怎么做到的？我们都有自己的门道啊。他说有自己的门道啊。然后呢，我们不要调戏雷吉尔。雷吉尔是一个极端守序人，守序人不会喜欢混乱的选项，你就记得这一点就行了啊。所以我们不要调戏雷吉尔啊。你真的什么什么啊？巴拉巴拉巴拉。现在我们回到正题啊，我想成为圣教军啊，你信吗？虽然艾露莎雷投靠了我们，但是你信吗？他想成为圣教军啊。实在很让人兴奋啊！哦，他其实应该是有一定程度上看上了我们的力量，我们的力量会一部分流到我们的同伴的身上啊。哎，他还想当我们的是吧？私人用品、床上用品啊，怎么用都行。哎，不啦不啦，然后千万不能同坐，同意啊，然后也不能选这个啊，二选三都不会让这个雷吉尔满意的，我们只能选四。哦，那他又如何？他就开始讽刺了啊！没有人相信恶魔吗？那你怎么又相信爱将了？怎么回事啊？你越发烦人了，动手吧，这个事情该做个了断啊！我们听这个雷吉尔的啊，我们准备动手啊，真是无聊透顶啊！好，然后我们直接切回合制啊，这场战斗因为我们在包围圈里边还是有一定的难度的，所以我们用回合制战斗。首先，我们啊为了提高输出啊，我们的这个灵魂之灾肯定是得上的啊。灵魂之灾，大家都来！哎，见鬼不见鬼！哎，把这移动动作被我消耗了。哎，还可以，还能笼罩得到啊！把这羁绊上上，好吧，那我就自己一个人出来了啊。主要是这几个女猎手啊，这边有一个猎手，那边还有好几个猎手。这些女猎手对我们的这些本来很脆弱的这个后排单位杀伤很大。由于这场战斗并不需要太多的续航，我这里就直接开这个重机了，然后我们就直接打，我们先把这个基兰达他们打掉，然后我们的雷吉尔可以直接，我看啊，雷吉尔要不去接这边的地吧，希拉让他去接后边的这个弓箭手啊，
这边还有什么银梦魔啊，乱七八糟的啊。希拉啊，希拉去到这边的攻略手啊，这边后边还藏着呢啊，后边好几个人。然后我们这个、谁，我们可以上一个控制系法术啊，先来个先手控制，然后我们还可以打一发，打一发魔法飞弹，略微的输出一下，然后给我们的主角上一个疯狂愿景，再来个小幸运。哎呦，艾乌怎么这么远啊？我还点了个空格给艾乌定在那儿了。行吧，那我们在这边就在这边，没关系，问题不大啊。但是这回合没上灵魂之灾啊。这一场战斗里其实魅魔特别多啊，建议大家来的话还是考虑要上一上全员上防死结界，然后还要上这个共用防护混乱，或者是这样的能防魅魔的这个支配他人。我这里其实都没上啊，我这打的比较莽。我觉得这一场不算是特别的难啊，这个没有灵魂之灾之后，这个输出简直不能看啊。我们开一下法杖，然后看有没有血皮的敌人，我们收一下。哎，疼疼疼，哇塞，打了个四十多。哎，我们在他旁边，我们这里补一个共用防护阵营，补一个吧，不能知错不改啊，之前忘了。基本上呢，已经没有什么难度了，只要前两回合别被他们的弓箭手让我们的后排减员了，这个就没啥难度了，我随便打了。哎呀，好卡呀，今天的游戏。我可能我的百宝袋要更新版本了，是不是百宝袋没有更新，导致开了百宝袋有点卡。给希拉加一点 AB， 希拉打不中人啊，希拉不开披甲斩，有的时候根本就打不中人。好，这一个重击舒服啊。然后其实不用那个啥了，回合制，我们直接开计时制，把最后一个弓箭手秒了就完了。哎呦，还打了我一点的负向能量等级，打的谁啊？艾乌啊，打了我一点负向能量流失，没有带防死。你看雷吉尔他的触及范围不够啊，他只能在外面绕圈啊。然后我还没下地狱，您拒绝听从这个有意义物的妄言，值得赞赏。你看，给我们提供高评价了。现在去检查堡垒啊。魅魔尤其擅长欺骗和操纵人心，他们的谎言有时层层叠叠，我们将永远不会知道他意欲何为啊。行吧，那么继续往前走啊。往前走之前呢，我们先捡一下战利品。这魅魔身上倒是没啥好东西啊，主要的这一关的好东西都在屋里呢啊，好东西特别的多啊，特别的多。这一关真的是好东西啊，真的是好东西。我们就随便先捡一捡啊，捡点垃圾。进去之前呢，我们还要上这个共用防护的一套的这个法术啊，我们看一下。我们之前上了共用防护吗？上了防火，其实防火在这一关没啥用，我们再上一个防寒和防电啊最好。哎呦，咋还有俩疲劳的？没注意啊。来来，解一下，我自己疲劳了吗？我也疲了，好家伙。不会都疲着的吧？哦，杰洛特都是疲劳的吗？好家伙，没注意啊，刚才不是19个小时吗？19个小时怎么就疲劳了？怎么疲劳这么快啊？好，把疲劳解一下，然后刚才上了共用防寒。我们再看看这边啊，这里没有了，我们再看看这个共用抵抗。共用抵抗，我们上一个共用抵抗寒冷。
哎，上哪去？希腊，回来！哎，你是不是没抵抗上？绝绝子，你上哪儿去呀？共用抵抗寒冷，我们再来一个，共用抵抗电击。行，差不多了啊，这就可以了，稍微做一点准备就行。然后我们再把刚才的那个防护邪恶还有多长时间？还有7秒，那太短了。我们再把最后一个这个什么开一下。这个啊，防护邪恶，再来个防护邪恶啊，然后再上上我们的轮级 buff，存个档。啊，里边这场战斗是稍微有一些难度的啊。好，我们进屋。我们的防护邪恶只有1分钟啊，所以进来之后呢，要快速的开战，我们就直接走进来就可以了，不用管。然后这边有一些地狱骑士是吧？啊，向我们还敬礼呢啊。走狗发动了猛烈攻击，我们不得不后撤啊！我们尽力守住防线啊，怎么地啊？我们许多人身上都带伤啊，你要帮我们啊！哎，他一言不发，心中自有定计啊！我们这里察觉成功了，这根本不可能啊！这恶魔都在把外面占了，里边还有我们自己人，这个非常的矛盾啊！哎，你看这个又夸我们了，您没让我失望啊！本来其他把戏呢，这也是其中的一个地方，一定要察觉出来这里有异啊！然后最后的时候，这边有一个恶魔，一定不能放过他。你只要把这4条都做上了，哎，之后就不会有什么问题了。这里边呢，这个战斗里最恶心的就是这个恶行垂钓者啊。这恶行垂钓者比较恶心，他是一个神话单位啊，是有个4级的术士，他有比较多的一些，比较强力的法术啊，比较强力的法术。什么灰飞烟灭呀、啊？主要是灰飞烟灭，真的是可以让我们灰飞烟灭的。AC 它不是特别的高吧，38，然后一回合四打 AB 也不是很高。我们呢就让杰洛特先把它秒掉，然后这边还有非常多的这个盾影魔，里边啊还有这个恶魔猎手。如果我们没打这个基兰达，基兰达也在里边啊，所以就很烦啊。我们还是一上来啊，先把这个输出给大家加上啊，尽快速战速决啊，速战速决。然后呢，来一套一键三连，大家都一键三连了没啊？啊，一定要喜欢这个戏的小伙伴多多支持啊，给小米投币啊！然后我们就直接开打就可以了。然后这些盾影魔全都会法术啊，所以一定要尽快的解决战斗啊，越拖得越久，这个越难受啊，拖得越久越难受。这里呢，我们直接先把这个啥垂钓者先给他看能不能秒了。这些大哥的这个仇恨都不在那个啥上啊，都不在希拉身上，这有点烦啊。我们再放一个这个魅影蛛网，魅影蛛网我特别爱用啊，主要就是因为它是能区分敌我的一个控制法术啊，所以我特别的爱用。然后我们再看看开没开啊，开了。然后我们把这个近身的这些盾影魔啊，尽可能的看能不能给它秒一秒。再看瞬发法杖还能放吗？不能放了啊，因为我应该是。这一次攻击应该是享用了反应失速的那个加成的，然后给我们的主角上上疯狂愿景，可以在里边招点骷髅吸引一下仇恨，然后这些骷髅随他们去吧，反正他没打中人啊，就吸引一下仇恨，因为里边还有好多弓箭手啊。你这边被这个敌人近身了，而且这些盾影魔全会法术啊，后边再被这些什么深渊弓箭手给打了，就很容易秒我们单位啊，所以尽可能的分散他们的注意力啊，然后呢，把这些近身的对后排有仇恨的呢先打了。这个恶魔垂钓者一上来肯定会先给自己上 buff 啊，他刚开始先是不会攻击的啊，这里呢我们啊就所有的这个点啊咱也别心疼，该用咱就用啊，重击。重击，哎呦我的天！哇，这个重击倍率有这么低吗？我不是个掌毛人吗？15这么难投的吗？1/4的概率，我现在是，哎呀，没有精通重击，的确还是有点难啊。这里我们继续上啊，每一轮开始都要让这个谁上这个灵魂之灾啊，然后我们，哎。怎么回事？投了个大失败，哎，漂亮！他打了个重击，好评啊！他打了重击，好评。好，那我们最恶心的，你看到他这边会寒冰法术啊，
最恶心的我们已经打掉了，之后就相对来说快一些了。这个魅魔啊，又来了一个负向能量斗士，真烦。所以我们这回就优先把这个魅魔打掉啊。后边还有一魅魔，要使用支配他人，但是他离我们太远了，还没有用上。这里继续给我们的主角上 buff 吧。其实我们主角现在 AP 应该是溢出的啊，可以给我们的其他队友也上一下小幸运什么的。骷髅就不管了，主要就是吸引后排弓箭手。先把这个魅魔打掉啊。这负向能量流失倒是很好解啊，睡一觉基本上也就没了，但是就很烦嘛，看着不爽嘛。我叫你打我，我叫你打我。好，雷吉尔把这边的这个解决一下，然后就不上这个灵魂之灾了啊。这个 boss 死了，剩的人也不多了。哎，你看这子子孙孙无穷尽也，突出一个子子孙孙无穷尽也。哎，三下全中，至于吗？哦，他打接触的，怪不得。我说怎么三下全中，打接触的，可以看戏了。我后边就无所谓了啊，可以看戏了。我们要不切计时制啊？先把这个打掉，再把这个打掉。最后再把他打掉，这怎么还往里边溜达了一下呢？卡了吗？啥意思啊？好，这就打死了。哎，你看到这个，他本来是神话生物，他应该有两条命啊。他刚开始没有立刻站起来啊，然后他这个恶行垂钓者这回站了起来啊。他说啊，我想要赎自己的命啊。他刚才是其实躺在地上装死啊，因为我们知道神话单位他应该能再次站起来，他没有啊。我有很多财宝啊，都是死人，如果你这里答应，你就会拿到一个很强的戒指啊。但是这里我们为了剧情，哎，我们如果不过这个剧情的话，这个戒指是拿不到的，我不需要你的东西啊。啊，无论威逼利诱都充耳不闻吗？啊，你要是敢对我动手，他就得死啊！他指的是这个地狱骑士。我干嘛在乎邪教徒的小命？去死吧！啊，然后他把这邪教徒也要死了，我们把他弄死了。该继续前进了。然后其实这里的战斗就已经完成了，我们可以在这里边进行一下搜刮了。然后呢，我们也顺利的升到了12级。哎，这里非常好的一个装备啊！首先，在这个死了的，说是这个邪教徒啊，但是这写的是地狱骑士，而且有地狱骑士的全身甲，我能拿到这一座里非常强力的一个 bug 匕首哈，也是经常出 bug 的匕首，速杀啊，速杀匕首在这里啊。当这个持用者进行整轮攻击时，可额外进行两次攻击啊，但是效果不与加速数叠加啊。伤害检定提供巴拉巴拉加值，这个可以给我们的沃尔吉夫用啊。这是速杀匕首第一个啊，第二个呢，我们刚才说了是那个灵魂之灾是吧？但可惜灵魂之灾拿不到，它尸体上是没有的啊。然后我们再往里边啊去拿一下，这里有一个信啊，这里有一个脱色症抵抗脱色症实用指南，其实应该就是这个雷吉尔的书啊。雷吉尔他本身有这个作为侏儒，他是有脱色症的，他应该是也在看啊，并没有放弃治疗，感兴趣小伙伴可以看一下啊。然后呢，这个箱子里还有东西，有一瓶恶魔之血，别忘了啊。然后还有一把这个单手的这个重型的硬头锤，鼠疫啊，这也就是一天头了啊，不是特别的重要。我们再看看这屋里还没有啥，除了速杀哦，那应该就剩这个戒指了，好吧？那可能就是这些了啊。我们在这里做一下保存啊，然后我们来进后边的剧情。出来之后呢，我们就会触发剧情啊。你看到这地狱骑士团毫发无损，几乎毫发无损，全在外边等我们呢。然后他们的副执法是阿伦诺这个伦斯啊，说终于来了啊，这个地伦杰就是我们的雷吉尔啊，情况如何？该如何就如何，想知道来龙去脉是吧？好好鞭策你这个麾下的持节使吧啊，哎，解释一下吧。
先前发生的事儿呢，其实是一场表演。我们接获报告呢，有恶魔在此这个狡猾恶魔在这个地方，不是善战的类型。我们本可以直接包围，但是我们决定换个方式啊，让他们知道骑士指挥官不日就将抵达我们废弃的营地，所以他是故意把我们引来的，看我们会不会中计啊。哎，这些魔族呢，把整个鱼钩连饵带线含铅锤啊都吞了下去啊！他们又如何能错过杀死圣教军新任领导来证明自己的机会啊？不拉不拉啊！现在这说说重要的部分啊。即便骑士团已经相当了解新任指挥官了，但这个信息仍然不是特别的足啊。哎，了解盟友呢是不是可靠是十分重要的，因此他是雷吉尔建议啊，这个他们与基兰达他们部下接触啊，所以这是在考验我。如您所言啊，总有人得这么做啊。其实不信任我们的并不只有他一个，之前伊兰也不信任我们啊，所以这算是一场考验吧。我们这里呢就不要那啥了，我们就舔一舔雷吉尔啊。我理解你的这一次焦虑啊，这次测试我们不会说什么，很高兴我们能了解彼此，我很抱歉，必须得用此手段啊。现在事情都谈完了啊，然后要处理亚克了，然后如果你之前选择保过亚克啊，你这次再保他一次啊，之后是有好处无坏处的啊，要惩罚他，要惩罚亚克，然后你要怎么做？你先把我报告了吗？啊，巴拉巴拉巴拉。你要对他，你之前对他下令，现在却又要因为他听令而责罚他，这就是保他的意思啊。那既然指挥官认定我的裁决无误，那么便推迟啊，这就保住了亚克啊，虽然不能改变什么了。然后至此呢，我们的雷吉尔就拿到了一个雷吉尔的很高满意度的评分啊，不会影响最终的结局啊。然后在进行最后的加点之前，我们先别着急啊。首先啊，这个骑士团里边啊，还有一些很重要的东西啊。这边是不是还有一垃圾没捡？我看，咱把垃圾捡了。这个骑士团里呢有一个商人啊，就是他们的这个副执法士啊。这个商人这里啊还是卖挺多不错的东西的啊。我看卖什么呀？首先这有一个加10灵巧技能检定的这样的一个强化啊，防护腰带啊。这腰带我们可以拿着啊。这半身甲是一个重甲就算了啊，也就11点的防御。就不太值得啊，31,000有点贵啊。而且呢，它有一个坚定骑兵头盔，这个头盔提供的这一点 AC 其实还可以啊，因为是洞察加值。洞察加值虽然也有一些提供的，但是毕竟相对士气加值来说少多了啊。所以这个头盔你要是缺 AC 的话，也可以考虑啊。但我个人觉得，因为头上能戴的东西，我们一般都戴头环啊，头环是加主属性的啊。戴这种。这个情况少，而席拉现在的头呢，比现在这个好啊，所以我个人就不买了。然后还有一些这个有的没的啊，主要就是我个人觉得比较值得一买的就是这个强化防护腰带，我就给它买掉。然后可以把身上的垃圾啊，比较重的卖给他。哎呀，这个秩序长袍刚才都忘了给雷吉尔穿了啊，都打完了，好吧。都打完了，也这是给他买的啊，才得给他穿上，这是加 AB 的啊。然后这个腰带，我们等之后遇到检定的时候，我们再换哈。现在没有什么合适的腰带。好的，那至此雷吉尔的个人任务做完，我们最后的最后呢，进行一下本全队的12级的加点啊。首先就是我们万众瞩目的剑圣12级啊，我们终于拿到了我们最强的能力啊，主属性我们是加力量啊。然后这边我们因为我要帮助开始做运动检定，我们要加运动啊，剩下的加察觉、沟通和使用魔法装置啊。好，然后我们终于能拿到我们的最强战力啊，空间斩。可以让我们付出2点的奥法点，它比较贵啊。将所有的近战攻击变成接触攻击，我们不但能打措手不及，我们现在可以直接打接触了啊。这个基本上就没有打不中的啊，一定能打中。所以为什么说斩毛剑圣配上这个鬼术盗图强无敌呢？鬼术盗图可以让我们的重击倍率接近一半啊，甚至是一半的概率啊。这个就你又。能打得中，又每次都是重击啊，然后再配合重击套一打打一片，就非常的强烈。虽然我们不是鬼术盗图啊，但其实强度也是够的啊。然后法术这里呢，我个人想选一个次元门，然后再点个高等动物之行吧。之后我们就可以放高等的了，这普通的动物之行就可以不放。然后就点完了。其他的队友呢，相对来讲，这个12级就比较白板啊。希拉圣武士啊，继续点。然后主属性点魅力啊，我们是魅力，然后察觉、沟通、使用魔法装置，没了，但是他获得了新的法术环卫啊，
但是这些法术还行啊，但是没有特别的强啊。然后涅牛，我们继续点这个博学士啊，之后都是博学士啊。但是这一集的博学士没有什么特殊的能力啊，这个主属性智力，然后仍然是他的主要的这些鉴定啊。多的点呢，就是察觉人越多越好啊，我们就再点察觉吧。然后六环我们再点一个腐烂幻象，因为六环我们都没有这个，这个绿色槽的这个技能可以填，我们点一个腐烂幻象。战法转换也可以，这个地狱烈焰射线也可以，但是战法转换一般是给自身用的啊，稍微其实用处不是特别的大吧。交流池也是一个不错的法术啊，我这里就点交流池了吧。好，然后是我们的雷吉尔啊，不，这个索希尔啊，索希尔是20级纯职的牧师啊，主属性是感知，然后呢这边宗教察觉沟通。啊，没了，白板等级啊。然后是我们的爱将艾露莎雷，艾露莎雷也是纯职的谍报专家，然后主属性是敏捷啊，敏捷。最后一点其实可以给他补一点魅力啊，因为我们的这个补不到偶数位啊，补不到双数啊。灵巧、巧手、隐匿、察觉、沟通、使用魔法装置啊，这些都点。使用魔法装置，沟通要不算了。我们沟通人其实不少了，那不是不少，我们点神秘吧。好，最后就是我们的雷吉尔啊，我这里也就直接给他点了。雷吉尔呢，这边也是之后都是元怒者啊，血怒者中的元怒者。为什么说这个元怒者或者叫血怒者加强了呢？就是因为我们现在啊，可以直接选择。我们先点前面的啊，察觉和使用魔法装置。我们可以直接选择将血城能力换成两项这个狂暴特技啊。狂暴特技一般来说比血城能力要强很多啊，而且它能换两项啊。这里呢推荐几个，一个呢是这个野兽图腾低阶啊，狂暴时呢可以获得额外的2次爪击的攻击啊。爪爪的攻击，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你也可以考虑选择，你如果缺 AC，你就选狂暴防御姿态啊，就是狂暴时获得闪避加值。你如果缺这个攻击啊，缺 AB 啊，你就选这个夺命姿态啊。我这里就选 AC 了啊，输出不差他这一点啊，我们就还是提高他的生存能力。我选一个防御姿态，然后法术这里克敌机先可以给他点了，然后可以点他点个护盾术啊。这个法表是我们元怒者啊，元怒者的法表。我们之前点的那个法表是这个兽族巫师的法表啊，这两个法表是不同的，是来自于不同的职业。好的，那等级我们就加完了。那本期视频的时间也差不多了，这一期由小米就给大家带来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你觉得有所帮助，千万别忘了给小米一个3连。我们下期节目再见，拜拜。